这个男人正在照相馆和老婆一起拍纪念照，而此时他的声音却出现在100公里外的墓穴里。随着声音，佛爷走入一间布满蜘蛛网的墓室，这里才是主墓，只是主墓已经被挖走。佛爷确定火车上那口铁棺正是从这里挖走的。算命的不死心，硬是要找出声音的来源。所谓好奇心害死猫，墙上沉睡的毒蝴蝶，经过八爷这一折腾，从蜘蛛网下苏醒。本以为只是1、2只，可众人看向棚顶，我的个老天呀！屋顶密密麻麻的毒蝴蝶全部苏醒。佛爷掏出枪，没几下子弹就用完了，又掏出匕首，可是蝴蝶太多了，根本杀不完。佛爷不知从哪变出一只火把，开始在蝴蝶群里乱舞，又命令副官带着算命的先走，而副官走时还不忘贴心的把门关上。佛爷独自在墓室中和蝴蝶打斗，一个火把瞬间变成了无数个火把，蝴蝶也被消灭的所剩无几。佛爷继续探索，在墙上找寻着，忽然一股诡异的发丝粘住他，他继续在里面摸索，摸到一枚青铜徽章。这时佛爷的身体突然不听使唤，他只能拼尽最后的力气爬出密室。副官和八爷费了9牛2虎之力抬出佛爷，本以为救出了佛爷，却没想到更大的危机就潜伏在他们身边。草丛里突然站起一票日本人，拿着枪他们可是9门中人，一招调虎离山就骗过日本人，日本人扑了个空。这时副官用匕首飞身扎向日本人，随后抢过枪对着日本人一顿扫射，解决了所有日本人。佛爷强打精气神，吩咐副官将他带去2月红那里，就昏死过去。这一切都被山上一个黄毛的洋人看在眼里，此人是美利坚长沙会会长，表面受雇于日本人，但他真正的目的是私吞山下所有的宝物。佛爷被带回到2月红的住处。你不带他去医馆，到这儿来干嘛？八爷连忙拿出青铜徽章，2月红一看就明白了，这是自己家祖上的徽章。脱去手套，真是不忍直视啊！黑色毛发长满了整只手。二爷拿来镊子烧红，从指甲里夹出一缕发丝，放在火中烧成灰，再用雄黄酒将双手浸入。佛爷此刻的表情就像是孕妇难产一般痛苦，随后就晕倒在八爷的怀中。为了安全起见，还是带佛爷去看一下大夫吧。听出2月红话里的逐客之意，八爷谢过二爷后离开。二爷摸着手里家族徽章，心中若有所思。至于这徽章为何会出现在大墓之中，就要从他的祖辈说起。这个男人疯了似的抓自己的头发，头皮都扯掉了大块，看样子像是被头发精附体。八爷见状，灵机一动，装成大仙，获取男人的信任后，男人交代自己10个月前不小心进入后山一个山洞，从此就被头发缠住。而据八爷打听，日本人前几日也鬼鬼祟祟的在此地出现过。当年鸠山美智就是带着2月红的舅老爷进入矿山，也是被这黑色发丝沾染，进去的人无一幸免，全部死于矿山。舅老爷身上血管里4种甚至2月红一直很想查出自己祖辈的死因，但苦于夫人身体不好，他担心自己出了危险不能再陪伴夫人，就将自己所知道的关于矿洞的资料写成信，命陈皮给张大佛爷送去，嘱咐他切不可说是自己送去的。陈皮私自勾结起日本人，将二爷的信偷偷临摹了一份，拿去和日本人交易。来到田中良子的府邸，日本人早设下埋伏，杀一个够本，杀2个爷赚1个。陈皮飞出2刀，将田中良子打倒在地。这时，从屏风后走出一个男人。你是谁？在下裘德考。那你就是这儿的老大了？可以这么说。裘德考称自己可以治好他师娘的病，见陈皮不信，便先给田中良子打了一针试药。刚才还痛得无法站立的女人，瞬间走得健步如飞，竟真的一点也不痛了。见此药有如此疗效，陈皮把信交给裘德考，换来夫人2个月的药。假扮成医生的裘德考随陈皮来到府上，为夫人注射后，身上真的不疼了。陈皮觉得自己做的一切都是值得的，殊不知自己已经成了日本人的狗腿子。合作愉快。画面一转，佛爷和八爷正一起研究二爷送来的信。副官来报，上峰调派一位陆姓情报员来长沙。启贤兄，几日不见，气色可不大好啊。此人正是陆建勋，长久以来都与佛爷政见不合。上峰这时派他来协助工作。张启山心中戒备，嘱咐副官，以后见到这种人要多加防范。见佛爷在长沙混得风生水起，是要兵有兵，要钱有钱。
陆建勋心生妒忌，想要取而代之，命人暗地里调查九门，准备将其他8门逐一击破，一举拿下九门。这第一个目标就是谢九爷，他拿着上好的白玉棋子登门拜访，却遭到了九爷的逐客令。九门世代团结，岂是他一个外人能够颠覆的？派去拜访其他几门的士兵全部吃了闭门羹，他这些自以为是的小动作都被日本人看在眼里，早就想好怎么利用他了。看来这长沙城马上就要掀起一股血雨腥风。世间竟有这样神奇的宝贝，能让人起死回生。宋元嘉年间，青州刘炳设一路，剖其五脏，以此草塞之，此路霎时决然而起。看来此草真有让人起死回生的功效。佛爷几人打算去寻此草，来医二爷夫人的病。九爷送走陆建勋后，来到佛爷府中商议。日本人虎视眈眈，长沙即将大乱，必须马上搞清楚日本人的阴谋。他们到底在矿山里隐藏了什么秘密？但这矿山只有二爷家最熟，二爷不愿出山，全是因为夫人。都知道二爷是个重情的人，当年为了救夫人，不惜犯下大忌。当年夫人被人拉到街上卖，二爷路过一眼便认出，这不是小时候一起吃面的丫头吗？这人我要了。见二爷如此维护丫头，曾老板狮子大开口，要价黄金500两。人我先带走，晚上来我家拿钱。晚上曾爷来要钱，二月红用一件宝贝应付了。二爷欠你的这500两黄金，我为他出了。为此，他挖了人家3个月的新坟，才得此宝物。解铃还需系铃人，若夫人出面说情，或许二爷会同意出山。伯爷和九爷上门劝说夫人，不料夫人一口回绝，更是在此时犯了病。管家马上拿来西药为夫人注射。九爷留过洋，看着药觉得蹊跷，就把药瓶偷偷拿走。回去一研究，这哪里是治病的药，这是吗啡，是毒品，只能暂缓疼痛，长期使用还会让人上瘾。政府早已禁用此药，如今只有日本人手里有。看来日本人已经渗透至此，为夫人取鹿火草的事儿迫在眉睫。佛爷，天佑我长沙呀！我手下人打听到了，这次北平新月饭店拍卖的东西里正有那鹿火草。佛爷一听，命人去请八爷，自己则动身去洪府。佛爷把吗啡和鹿火草的事儿一并告诉二爷。二爷一听吗啡的事儿，很是生气，但还是为徒弟陈皮说情，断定他只是被人利用。可这一点也不影响佛爷抓他。听说鹿火草能救丫头的命，二爷准备立即出发，前往新月饭店。可这新月饭店的规矩颇多，不是寻常人想进就能进的，没有请帖，连日本人也进不去。还好九爷打探到一位西北富商要搭乘火车去参加拍卖，此人姓彭，名三边，沙土生意起家，为人卑鄙，边术了得，若是强夺，几乎没有胜算。于是几人生出一计，八爷利用算命先生的身份接近彭三边，确认请柬位置；二爷利用火车入山洞的时间偷走请柬，再以火车对冲的时间差脱身。这计划听起来容易，能不能成事儿全凭运气。可就在这第一回合中，八爷就出了麻烦。